时就是看手机的时候，会时不时看到很多人在评论今年当下，当今零五后的小花都有哪些人。然后我再想想我自己，哇，我已经是三十加的姐姐了。可是我在国内走进大众视野，好像也就才近一年的时间。我发现每一个人其实在各自的年龄段都有着不一样的烦恼和焦虑，所以我今天想传达的是，任何人都不能用年龄来判断一个人的价值。我回国后工作的空窗期，我就时常在想，别让自己闲下来，不要放弃自己，计划自己的生活。只要我一直努力着，就肯定会有人看上我，不是看上我，肯定会有人看到我，欣赏我。所以我觉得焦虑一直都是自己给自己出的难题。在彷徨时，只要调整好自己的心态，因为没有人能够帮助到你。我们一生的机遇还有很多去感受和做好力所能及的准备，一切都会有最好的安排。所以接下来这首歌 Who's That Girl 呢，我希望能给大家带去一些力量，而我也真的希望我能成为那个为你们带来力量的人。去了一些经历造成了你，不管你是怎么想，善待唯一的自己。